基本上都是在丢出这样的一个讯号，让北京知道说，如果你愿意跟我好好谈，嗯，如果你拿出多一点的筹码，这些都不会发生。川普当选的话，台湾更有可能被卖掉，就是直接就台湾更有可能 deal掉了，就这样。结论是台湾不会被卖掉，因为国会会拉扯，但是台湾、okay. 台湾的利益很，台湾的声音可能很难，更难被听、嗯、被重视。嗯，就是他没有办法做到把台湾放弃，嗯，可是他可以做到可能很冷淡面对台湾。嗯，很冷淡到什么程度呢？到我们想要去凸显台美关系很好，可能有一些象征性的事情过去可以做，以后不能做。嗯，譬如说什么什么官员的访美啦，对北京来讲贺锦丽可能是比较好拿捏的。是啊，那川普对他来讲就像开个盲盒一样，中一个大奖，他说你付多少钱，或者是开了竟然是一张罚单。麦当劳炸薯条其实这是很高招，垃圾车也很高招、嗯、因为他在最、啊、其实在选战的最后关头，嗯，做的这些表演的动作是很重要的，因为选在最后关头还没有决定投票的、嗯、其实真的就是平常不关注政治、嗯、真的把政治当成娱乐在看的。嗯，那这种把政治当成娱乐在看的，他看到有趣的，他看到觉得哦有道理的，真的真的，他才会去投票。嗯，所以川普在最后玩的这个表演政治，他就在催动，就是把选民催出来，基本上都是在丢出这样的一个讯号，让北京知道说，如果你愿意跟我好好谈，嗯，如果你拿出多一点的筹码，这些都不会发生。嗯，但是我先告诉你，如果我不满意的话，这些都有可能发生。好多人都跟我建议啊，嗯、好多人都跟我建议要对你对你凶悍啊，好多人都怎么样啊？嗯，可是我还是愿意跟你说，嗯，我还是愿意跟你谈，嗯。那北京要不要接招？这是目前在美国整个所谓的共和党的氛围。嗯，前面的人好多人在讲很凶的话，可是你看川普一直在讲说，习近平也有他很厉害的地方，这个掌管这么大的国家不容易，对，只有他是表现软的，所以我觉得现在我们可以稍微看一下，就是所谓的黑白脸的策略了。嗯，那个我可以这样解读吗？就是说，如果当然贺锦丽当选的话，那大概就是拜登的路线，我们就这样就拜登路线这样子，就是拜登的状态了啊。对啊，那是不是如果这样讲，川普当选的话，台湾更有可能被卖掉？就是直接就台湾更有可能 deal掉了，就这样。结论是台湾不会被卖掉，因为国会会拉扯。但是台湾、okay. 台湾的利益很，台湾的声音可能很难，更难被听、嗯、被重视。嗯，就是他没有办法做到把台湾放弃。嗯，可是他可以做到可能很冷淡面对台湾。嗯，很冷淡到什么程度呢？到我们想要去凸显台美关系很好，可能有一些象征性的事情过去可以做，以后不能做。嗯，譬如说什么什么官员的访美啦，这些动作可能不能做，但是这个前提是川普真的跟北京达成某种协议。嗯，所以对川普来说，所谓的中美之间的关系可以用桥的，可以用谈的。嗯，台湾应该担心的是，在他们桥的过程当中，我们到底知不知道？在他们桥的过程当中，我们有没有办法把我们的意见也表达出去？嗯，还是其实根本就没有沟通的管道可以传递我们的意见？其实我们可以预期的是，川普如果真的当选之后，他应该会很快的想要把跟中国的关系透过谈判的方式达到一种他想要的利益。嗯。但是你说就是说台湾是不会被卖掉，因为国会的拉扯，所以哪怕川普当选，这个台湾这个旗子他还是会牢牢美国了，在美国利益他还是会牢牢掌握在手里，继续去运用。因为我们要了解，就是说在国际政治当中，你可以所谓的卖掉是完全切断，就是完全不鸟，完全不理。可是所以我说我们不会被 abandon。嗯，不会被完全不理不睬，对，不鸟不甩。嗯，问题是我们是有可能，当他达成某种协议的时候，我们是有可能被放在非常旁边的位置。OK， 我们这样举例了，阿扁时期，嗯，当时的小布希总统，嗯，是怎么样来面对陈水扁总统的？嗯，为什么他会出现迷航？为什么他会出现美国好像对他很不友善？嗯、对，就是因为当时美国的利益是要跟中国打交道。当时觉得
陈水扁总统 的作为不符合美国利益，所以各种的方式也没有卖掉台湾啊，也没有这个完全放弃，但是很抱歉，你要过境没有，你要访美没有，什么都没有，我也没有公开的骂你，但是过境不给你过，其实啊，光是过境不能过就已经很难堪了。对，你想象一下，如果说我们的赖清德总统要到中南美洲访问，美国说给你过境夏威夷，连本土都不过。我讲的意思，之前有这个说法，有这个，对啊，对，我讲的意思是说冷落就是这样嘛。对，那如果做到这样，那就代表了台湾的声音恐怕就更难被听见。就算国会支持，可能就只有这样到这样子而已。这对台湾来说不是好事。所以说不是真的会被整个卖掉，但是出卖掉是有可能。应该是这样，就是不会整个放弃，不会整个 abandon, 但是、对，但是台湾的利益会更受损。好 ，OK， 来，那我们再来谈谈看这个北京的偏好啊。其实这个跟刚刚有点相对，但北京他有没有？你觉得北京有偏好哪一位候选人当选吗？我觉得很难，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对于北京来说，我反正会更说，就说。对于目前的中国大陆的政府而言，它更像是按照自己的步伐在稳健的往前走，这并不是有什么多帮他说话，而是你看中国大陆的外交政策，最近这几年他已经很明显的去呈现出我有信心，我是大国，我就走我的路。你看耿爽在联合国前两天他会说。美国在中东的问题上面就是只是去猎巫，只是强调中国，他所展现出来的是我现在也要用大国的姿态来跟你对等的谈外交关系，我现在也不会完全的就是你选上谁你怎么样我就完全的依附，他会看情况而调整。北京当然知道整体国力现在还有一段差距，但是同时他也知道他也没有像当年这么的没有办法谈判，所以对于到底这个中国大陆看谁当选比较好，我觉得他们对于谁当选都做了各种的沙盘推演，也都做了各种的准备，贺锦丽当选相对来说我说了很好，相对来说是好拿捏的，因为民主党就是这个样子，变数比较少，民主党怎么玩就是印太战略，就是把盟友怎么样拉在一起嘛，那北京已经也针对这个所谓的印太战略的盟友关系也找到对策啦，现在是不是各个急迫跟日本也打交道，跟韩国也要谈，因为回归到很现实的中日的贸易，中韩的贸易对于日本韩国来说它就是很重啊，是，所以日本不管是谁，韩国不管是谁也都不敢脱钩，所以北京目前呢，面对所谓的如果贺锦丽这个败归贺绥，如果是这样，那北京大概我如果是北京，我会觉得很轻松啊，因为我现在就是这样了，我就更确定的知道未来四年他也是这样玩，我只要重新的把中日关系、中韩关系、中非关系搞好，我就搞定了，美国大概所谓的联合围堵就很难做，所以对贺锦丽当选。与其说他们期待，不如说贺锦丽当选，所有的配套、所有的各种的策略，大概那一本已经有了。川普当选那一本要重写嘛？就那一本对策，基本上就是很多变数。他的这本对策就很难写。因为你不晓得川普到底要拿什么东西来谈啊，就很难写。能不能面对？也许很困难。可是因为现在中国大陆他有，就像我说，他们的外交有自己的路在走，对，所以谁来他都一样会，他一样会面对，只不过他对面对川普会需要更多的脑筋去想清楚该怎么办。也就是说，对北京来讲，贺锦丽可能是比较好拿捏的。是啊，那川普对他来讲就像开个盲盒一样。你这形容很好，就开盲盒啊，开盲盒啊，有时候大好大坏，很水亏就拿到很糟糕的东西。搞不好中了一个 iPhone 16，对不对？对，中一个大奖，他说你付多少钱，或者是开了竟然是一张罚单，我的。对，就是这种感觉，开个盲盒，对，就是这样。好，来那个，我们来看下一个我们线上的这个网友互动投票环节啊。你认为以当选为前提啊，川普、贺锦丽、川普对中美关系的影响，就是谁当选对这个中美关系会有怎么样的影响啊？你的投票的结果是怎么样？你觉得如何？来 A 啊，贺锦丽当选加强中美合作，
啊、逼贺锦丽当选打压中国、啊、C 川普当选加强中美合作 D 川普当选打压中国，反正你觉得谁当选然后他会加强合作还是打压中国，但你的看法是怎么样？好，来那个制作人投票结果现在怎么样？好，我们投票这个进行了11分钟哦，目前选择最多项呢是选项 D， 大家都选川普当选打压中国这 44%， 那选择川普当选加强中美合作的是排名第二有 26%、反而是贺锦丽当选的两个选项呢投票都比较低，那选择合作以及打压的各占了 14% 跟 15%。 也就是说现在不管怎么选呢，大家都还是觉得川普会当选哦，就是现在就是说在美国的气氛来说了、嗯、可是美国当地的气氛，美国当地的气氛是觉得川普的就是说共和党胜起来的机会比较大嘛、嗯、因为你观察到的整体的氛围，它不只是总统大选，今年的参众两院的选举整体来说也都觉得是很有可能共和党全部拿下。嗯，对，这种氛围，川普他的感觉这种气势就很强、啊、因为我看那个贺锦丽讲话就 没那种 feel、啊、但是川普讲话就他个人他是霸气，就是很煽动性很强，而且他很多选举语言，然后而且他很多梗啊，包括去麦当劳炸薯条啊，要不然就是开个垃圾车那些。他真的很会演麦当劳炸薯条，其实这是很高招，垃圾车也很高招，因为他在最、其实，在选战的最后关头，做的这些表演的动作是很重要的，因为选在最后关头还没有决定投票的，其实真的就是平常不关注政治，真的把政治当成娱乐在看的，那这种把政治当成娱乐在看的，他看到有趣的，他看到觉得哦有道理的，真的，他才会去投票，所以川普在最后玩的这个表演政治，他就在推动，就是把选民催出来这件事情上面，可能真的会有一些帮助，尤其是那些年轻人觉得哇，好好笑、哦，好有趣哦，真的跟台湾很像，很多人投就是、啊、投个爽的，我就喜欢他，我觉得他有趣啊，有趣我就投了，真的就是这样啊、哦。姐妹们总烦恼脸上细纹、干燥与暗沉，现在起跟我一起放心交给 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系列，它添加五种 EGF， 专门防止肌肤老化，强化皮肤修复，增加肌肤弹性水嫩，轻松抚平皱纹，换回青春自信。KS Royal Face 皇家颜值逆时奇迹，活肤露、全效精华、精华霜，即刻启动冻龄密码。